不是妈，我俩亲哥俩还得见面呢。你现在能做的只有配合。我明白了。我真查了，咱妈睡着了，那葫芦打的糊糊的。走啊，等啥呢？那台就留到1点，你快点。要我老弟要咱别去的，他妈起来瞅着咱俩肯定急眼。怕鸡毛啊！他敢揍我咋的？不行，他广场摇头，不行，咱哥俩酒吧蹦迪呀。你看你，不喝酒就咳嗽，你快点的，把我发小他给你找来了。你看这体格子，嘎嘎的。啥发小啊？谁又要你发小了？别装了，我知道你最喜欢御姐。你说跟咱俩一起那哥们联系了吗？啥哥们儿啊？有哥们儿啊？就你说挺冲那个。你冷不冷，老弟？不冷啥呀？我现在都是相当火热了，我都燥。正好老弟，咱俩拍照给我那挺冲的哥们儿看你长啥样。要不咋说你有正事儿呢？没等见面呢，还给老弟我来个预售。让细丝成雨咋样？挺冲吧？她做红妆艳的浓妆妈妈，我那一身长月霜，这女子泪眼白高堂，一代天地日月。走，老弟，长春的万象城开业了，咱俩溜溜去。你他妈可别万象城了，妈去一趟裤衩都得当了。再说我这百八穿挺好，咋造都不心疼。溜达嘛，别包了。这个好，这个有排面，我看那帮社会头子带，拿着看看呗，是吧？喜欢呢。哥哥，得了，看也看了，摸也摸了，走吧。啥呀？不说来溜达吗？啊？不管，不给我买，我不走了。行，给你买。其实吧，老弟，哥骗你，不是给你买的。过来，你咬不破我粉。哎，给咱妈买。我就问你，给咱妈买东西行还是不行？行。那咱俩一人一半。后面没办完，你不会心疼吧？不会啊。咋样妈，稀罕不？那指定喜欢呢，都直啐脖子。咋的？你不开心呢？开心。咋了？你不会心疼钱吧？怎么会？哎我，你什么时候有这么短裤了呢，老弟？啊，咋了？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开放了呢？不是，我就搁家穿，我搁外面都穿大长裤了，这玩意儿搁家穿凉快上。那你买它，你出去不穿，你买它干啥呢？啥往出穿的？一圈能腿露半拉腚。他们都说该管的应该是男孩色眯眯的眼儿，而不是女孩短裤短不短儿。咋他妈嘎有折了呢？这短裤给你揍了一通。点活看不出来吧，哥？天衣无缝。哎呀，我感觉吧，这玩意儿穿上去肯定就有人看，这是客观存在的。是我穿不穿，这是我主观上的控制。这我要露我半拉性感大腚，让人偷拍了，那我名誉尽失。那可不懂。你不说你不穿出门吗？你刚不录视频呢吗？你。不见的瞬间，永恒的情都长大，那却飘远。哦耶，哦耶。好。妈妈嘟嘟嘟嘟七七到那嘎嘎哭，喳喳嘎嘎不撒气呀，嘎嘎我要回哭。嘎嘎不撒我，嘎公带我骑摩托，嘎嘎嘎公他来。
男人。哥，你说他冷不冷？咋的？你又要献人心了？完了。我操！我都不信买的，我车里睡觉。这玩意儿用几个钱儿啊？你真是。你就整个的，给大爷吓一跳。我和你心相连，幻想在未来海边，坐着那小船游玩。哥，老吃顿饭呗？着急是吧？啊，着急。你不吃主食吗？你减肥吗？外面这大爷要的，这天儿可能不会冷，那肯定热呀。不冷，你把我被给他干啥？我说可能，万一冷呢？我和你飞呀飞，飞越那绿水青山，幸福的鸟儿歌唱在边。送饭，你整成啤酒啊？那吃完不得渴吗？渴也不用喝啤酒，喝点水得了呗。我就喝啤酒啊。头一粉丝。让我爱的诺言，就像书上说的一样，还不是不敢轻易诺难。走啊！啊，咋的？我姐姐，妈，你还整个鲜红？你他妈纯没屁搁了嗓子，没啥话说的了。你妈也是当年也是二道的林青霞。走了，开家。媳妇儿节日快乐！谢谢老哥。我的妈，净整那小土事儿，一点不懂浪漫，花都不送。大外甥，你不懂，最浪漫的不是玫瑰花，是他，还是当年的他。就这老爷们儿，花露屎的，我都不知道你咋跟他过的，还抠。没有，你老舅对我挺好，昨天还给我买个包呢。小丽，我俩出去过节去了啊！要不说咱哥俩好，我没对象，你异地，每到这个时候，你最讲义气。走吧，我安排，咱俩喝点去。我就不去了，老弟，我为啥呀？嫂子从深圳飞回来找我来了。这他妈我一个都汗。女人要记住，绝不远嫁。老儿子，你绝对不能远嫁。咋了？又感慨啥？以后妈要有个病的话，你回来都费劲。哎呀妈，你放心吧，不能啊。对呀，她嫁都费劲呢，你就一天你就瞎寻思，你这老太太。哼，操！哎呀妈呀妈，你净瞎寻思，这不还没到那天呢吗？不行，我多掏点嫁妆，我娶她。你净唠那糊涂嗑。我咋的了？我就不结婚，我给咱妈伺候明白的。不是我那意思，你就危房免费送，你也没人住啊。皮子紧了。你姥爷那走了，我这个劲儿始终没给我打。来，妈妈，洗脚，我来给你讲小鸭子的故事。我还挺热。等我结婚，咱一块住啊妈。到时候老儿子整个大点房子，咱整的漂漂亮亮的。咋的？你有钱啊？没有啊？想省钱，你用住小帮 APP 呀？这人怎么这样式儿的呢？我朋友装修都在用，你点设计我家，选小区户型，咵嚓一下就匹配出咱家户型的3D 设计方案，720度，你看实景效果，直接照着装，你1分设计费不用花，啪一坑用智能预算，输入户型面积就有全面报价，所有花费一目了然，就算这装修一窍不通，你也能轻松搞定。赶紧点左下角瞅瞅啊！整不错呀！哎呀妈，多远算远嫁呀？出小区就算。这老太太。远点都不行啊！那结完婚还不有点私人空间，还天天让你看着，那万一受欺负呢？妈，你放心，我肯定跟你姐我一块住。那对呀，你那大体格子，一般老爷们整不了，也就妈在，你能听几句劝。你俩稍等，我招呼他啊。妈呀，我老弟领对象回来了。啊！别他妈忽悠我！真事儿，都到门口了，往里走。
嗨，麦登。多大的小伙？27。有工作吗？没班儿。你俩咋认识的？互联网。来，老公，亲一口。来哪儿呢？你跟我过来一趟来。百年好合。他俩真处了没？那肯定啊，你这玩意儿能骗你吗？你没想到吗？行啊，反正也没有挑衅的余地，对付吧。来，老公，家里没啥水果。谢谢宝贝。别整了，哥，咱妈反胃，我也反胃呀。谁乐意做你大腿似的，做一屁股喷油？操！你说你这小伙还没有我老公那爷们儿呢。谁不爷们儿？来。实亮了，实亮了！你他妈纯细狗，像个铅球。你说你挺大小伙，你抱他，你腿肚还打嘚瑟。不是木兰没力量，是董鹤胖的，肉都往出冒烟。来长春一趟，别说哥们不安排你啊，让你体验一下长春洗浴文化。我上哪个部门？你要方便了，跟我一个部门也行。净唠那糊涂嗑。瞅啊！他妈你好啊！小胆儿。我暮色中，我天真的野花，看过古惑仔。你有点小姑娘样，你别天天口吐芬芳。我把我夹塞你嘴里。我老喜欢了，小玉。他那个先用。年的花，不乐听啊！我不。这今年毕业，转眼就奔40了。曾经追过的。来，给你个见面礼啊，兄弟啊！你别客气，兄弟，这苹果14是我免费领的，也不是花钱来的。我教你怎么去左下角游戏免费领个手机。别忽悠我姐们儿啊，还他妈领手机！你别不信呢，你过来看左下角是不是有领手机的活动？而且我这发挥截图都搁这呢，我还能骗你咋的？那你找我领一下呗。你就直接点击视频左下角链接下载游戏，就能参与领苹果14的活动了。你赶紧去下啊，手慢无。我去下一个。我先下。我先下。先下。我先下。这老大个小姑娘那么粗鲁，怪不得你没人要。你有人要？我有都是，就是我不想出。那你不知道分我一个？那我分你一个吧。要说咱哥俩好。这个世间的道理饶过谁？你说下辈子如果还记得你，我们死也要在一起。高蓝色海，黑色河，颠沛流离腾河，逍遥缠那黄尘河，我是无法精神国。辣屁眼的小辣椒高里头。千万次你要离开，行是行行不该，醒后的我已离开。一招攻破这感慨，二招击破这主宰，三招接。是大脑瓜烂。是大脑瓜烂。你有你的卡地亚，我有我的跺脚架，老弟，你就跟姐处，姐带你走上社会路。高蓝色海，黑色河，颠沛流离腾河。你那个美甲呢，老弟？卸了不耽误干活吗？你都啥活啊你呀？直播耽误我抠键盘呢。你不是声张美丽与实用并存吗？老贵了那玩意儿，一整还掉。女人两大无底洞，追不上的男人不玩那美甲。有那钱我吃点喝点，肉在身上从来不会丢。哥也看出来，你真是长大了，变得会过。哥今天就安排你做一回美甲。这多长啊，美女？5厘米，整那么长干啥呢？后背刺挠挠费劲。对，主要手指头胖，那么的显长。谢谢。谢谢。谢谢。
老弟，你整正常指甲盖，你开腚多费劲，你一般指你都得抠漏，你整一手指盖。没事儿，我有升级版的德佑湿厕纸，又厚又大，毫无压力。那不巧了吗，老弟？哥也正想送你一包这个呢。哎，别客气了，哥，我自个儿囤老些了，自个儿留着用吧。你不懂，老弟，你这个太小了，你屁股大，你得用大的。拿去开腚。这是糟心呐！还看吗？你说呗，这还又是这俩人？多少钱你？用570吧。啥意思？你不说你安排吗？我说我安排，我没说我请啊。这谁手？我的。米甲这谁手？我手。那跟我有什么关系？今天去参加粉丝的婚礼。走进会议室，词儿背一遍，祝福词儿。吃好喝好，喝好吃好。你近5年之内都必定有个多乐听啊！你说这话呀？一回拿结婚戒指不是我自个儿，是别人。你整这死猪干啥呀？我感觉好像我结婚了。这几个都是没结婚的，这几个全是伴郎。为什么坐我旁边啊？他肯定是相中你对你有意思喽。我是你，也是他的粉丝，他就是董事长，有请他为20送上爱的幸福，有请他。I found a love for me。感谢2位新人邀请我参加他们的婚礼，开心愉悦。终于不相逢，便是这个人间不负。在此祝2位新人白头白头偕老。在座各位吃好喝好，都好吃好。再说一句话，我也不知道啊。Someone waiting for me, 'cause we were just kids when we fell in love, not knowing what it was. I will not give 你怎么撒苦活的了你？没有啊，我感觉我挺板啊。Darling, just kiss me slow. Your heart is all I own. 没有一个着急结婚的，只有他自己。很兴奋，看得出来。你来了，你手拿卡要不随礼。感谢。完了，不行哥，咱得回去一趟。咋的了又啊？快跟我走。怎么的了？肘子往哪了？肘子。一套防天小妙招教给我的女粉。假如你在夜晚遇到对你图谋不轨的男人，首先你要强装镇定，然后别这，不要那么急嘛，讨厌。这个时候他可能会勾起你的下巴，或者对你做出一些过分的举动啊。这时还要继续假装撒娇。哎呀，哥。这时出其不意，注意我的右手。OK， 381分满分。当然还有连招满分。接下来为大家演示一个。这么快的？你学这玩意儿干啥呀，老弟？谁能对你图谋不轨呀？我操！要上那治安不好的地方，那晚上10来个老爷们追我。咋的？你骂人家了？小鸡骚，你这个我不是喝多了，明白。我就想知道我在你们眼里啥样，你该咋说咋说啊。行，那我可说了。你说吧，不能急眼吧？急啥眼？我要急眼，我饺子整急眼。你活牙子，你怎么总笑呢？哎呀我乐死了！不能说好，不能急眼啊！行了，老妹儿，他说了，你说一个电话。别人说你爷们，是不是觉得夸你呢？我真说了，跟你说，快点儿！你不带打人的啊！我咱俩赶紧！你那个脚穿凉鞋总掉皮，总出皴，为啥你总说自己脚是香的？你为啥不承认自己脚白的？
你说好啊，你说好，你不能急眼，不是爱社会评流，说背都是女人的抬头。别胡喝的，你一天你喝完你耍酒疯啊！给你整这个，真是无孔。哎呀，你广的归广的，好用归好用，我是你哥，我能坑你吗？这个白汉斯井胺片里面含超100倍的高精粹水培基品，还有可花和姜黄，成分我都查过，老硬了，一般伤不硬头就是我的被子，拍整前来一片，走路不打板，第二天撞的嘎嘎的，连整都不是事儿。哇哦，好贵呀！这玩意儿你不早拿出来？姐，再给我拿2滴了。让你护肝不炫你家 buff， 你净冒虎气，当酒人像监勇似的，臭就说臭呗。喝青岛啤酒，打亲朋好友。哎呀妈，你别整那个胡了。咱说归说，闹归闹啊，哥们一点不往心里去。我上厕所啊，去吧，别吐啊，我再吐的啊。这老娘们出趟门是磨叽哈。怎么样，哥？啥门怎么样？装啊，没感觉我变美了吗？没变化。化妆化俩点儿，你没看出来我有什么变化？你这俩点我都看出来了，1、2。那他妈是雾啊！你这么的老弟，今天咱俩就是拍戏《董贺变形记》，给你变成大傻逼。老弟，你要我说，你说这套粉红女郎娘们儿唧唧的，你不懂，吃肉不吃蒜，你香味少一半，甜妹儿加好汉，说干就得干。人生有许多难关。哎呀，美女，你看我老弟没有？我怎么找不着他了呢？我就是。哎妈，这妆化好变深了，手机都摔漏液了，还搁这照你还？你抠搜的你也不给我买，你真瞧不起你哥。嘿嘿嘿嘿，哪来的？左脚游戏领的。哎妈，真有啊！还有新款华为呢，刚发货，真能领啊！对呀，昨天要找咱做宣传，这次又准备了不限量的苹果14 Pro Max 和华为 Mate 60 Pro 配套送，顶配的官方持有啊！谁都能领，人家官方又不傻，只有点视频左下角下载才行，正正级手机轻松到手，真行！怎么样？粉红胖女郎。我的纸飞机呀飞呀飞，飞到了路当边。这是什么姿势呢，老弟？带我去看落日晚霞，还有开满花的田野。我的纸飞机呀飞呀飞。要我说你试一下这个呢？光膀子呀？嗯呐。圆梦了。Find yourself reaching for the phone. You'll be crawling on your knees, 'cause I got just what you need. I don't think you understand. I wanna be your pusher man. I wanna be the one you call when you climb up the walls. 东北甜妹儿，就那股劲儿。I wanna hear you sing my name when your hands start to shake. Wanna see you come my way at the end of the. 求求你了，这个。我他妈在最后问你该怎么做？不是咱风格，也不是咱路线。他们都说我逼。对呀。我演艺路线的。啥是演艺路线呢？颜值加才艺啊。嘿嘿嘿，哥哥我爱你。别恶心我了，我跟你说。一言为定。凭什么你回头，我就在你身后，谁要你的瞬间，你却不在左右，没有谁值得谁站在原地等候，当初可是你执意要走，凭什么你遗憾我就一定回头，是你说的分手，是你说要自由，为何真是要等失去以后，我已不再停留。一个对象没处过唱这神曲，你要听听我的故事。我不想听。哎呀！董大壮女士，两种接触异性的方式，你是喜欢主动出击，还是喜欢愿者上钩？我指定是主动出击啊！我800年碰不着一个，玩什么欲擒故纵啊！我一下就把大脖领子我就揪住，我主动出击，我围剿他我都，我让他知道什么叫黑手，插翅难逃，纯他妈舔狗！哎。我这不是舔，我这叫主动，这是一种筛选方式，一种开放式选择。
主动付出，主动帮忙，主动向人敞开心扉。虽然吧，我可能会遇到那个觉得我廉价的人。你笑你妈呀！可能这样会很吃亏，但是这是一种非常划算的试错方式。萍水相逢，没有人能迈出这一步。那么好，我先来做这个人。这你没戏，这就是你先点的。主动开始，也可以主动选择停止。当你一旦选择行使开放的权利，就一定会有人发现你的真诚。因为主动，它不是铁，它反而是一种强大。你越真诚，你越能发现谁不真诚。这就是这么长时间也没送他啥，准备给他一个惊喜。啥呀？勾帮烧鸡呀！哎，老弟，你下楼帮我取个东西。我可不去啊，我腿chân可疼了。宋龙男长挺帅，你不去我自己去了啊。东门还南门？跟踪，看看你事。哎，咋了？人搁哪儿呢？你下太晚了，东西给你放地上，人都走了。真他妈服了！干啥呢？马头琴悠扬，马来琴传唱，我的爱情奔跑在呼伦贝尔草原上。不知道啥玩意儿，有破损，找个吧。这我给你买的水果和手机，这不挺长时间没给你买东西了吗？我那旧手机我放钻子回收3000多，天不点儿。哎，你别说了，弟，这钻子也比别人脸靠谱。下个单就有人上面来收，我也是钻到老用户了，几次体验下来都很不错。关键是价格还很公道，打钱又快又干脆。总之你听哥的，你以后处理闲置数码产品，你上钻子就对了。你哪了？哥送你东西开不开心？开心。这鞋是有点大呀。哎呀，咋没出去呢，老弟？别没屁股嫂啊！你呆的也是呆的，老弟。咱俩 cos 个三国名人，貂蝉呐，你也觉着我俩有点连线了。哎呀，还真别说，我摔跤队那帮队友都管我叫赛貂蝉 ，cos 张飞。哼，哎呀，都多了，你这耍了疯啊！给钱也没有用啊，别寻思，把我人设全毁了。慢点开，别使劲给我踹啊！放心吧，明天上完给你还回来。想必今天你也不想自己过吧？你把事儿办了，他归你。好没有呢？我马上了，哥。妈呀，我饿了。俺也一样，你虎逼呀！妈呀，我想吃溜段。俺也一样。妈呀，这520了吗？你也没老头，我俩寻思给你过一下，这有个左下角给你整了个苹果的Pro Max。抠手打游戏给你领的，没憋好屁。妈，真有啊？那必须有啊，妈呀！没谁得花钱，偷门个左下角游戏领的。花没花钱用你说呀？你就说我送没送就完事儿了。那人游戏真送，我都不要白不要。妈，你就别听他瞎叭叭，你抓紧你看左下角下载领。我哪会呀？你帮咱妈领，嘿嘿，你就整。人设全让你整死。520，你有什么想对粉丝说的吗？来呀，宝贝儿！绕过山，看过我。今天领他上医院复查。大白天你戴墨镜干啥呀？毡房外鲜花摇曳，你说呢？都他妈懂得跟猪似的。你少聊闲啊！我他妈单手也干你。你哥闹不闹心呢？你切记，只要不死，都他妈小事儿。这回还骑马了？骑呀！你还他妈敢骑？操！
下回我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策马扬鞭。难道要给你牵了呢？他妈！通过这个事儿，我也是想明白了。你想明白啥了？你过来，我跟你讲。狂与傲都在我胸怀，只管上，不管埋。听说骨折了，没事儿，给我3个不叫。哎，连夜买的礼物，精挑细选。谢谢。咱听大姨说没事儿，画圈不是的退，他妈骑马退。懂了吗？没事儿，小伤。听说吃啥补啥，那得压缩补。哎呀妈，这2天可中箭了，辣的。完了。咋的？是会摇。哎，不行，你不让抽也不让喝。妈，你给他们拿瓶水去，来看我来了都。哎，自己带了，自己带了。不用。手势你们都拿着啊，省着他们偷摸抽。好嘞，这太行了。哎呀妈！太白了，拖，还有啊！阿姨还少一个，少一个。句句不经意。妈呀！山中飘逸。别傻了，老弟。你看我无尽的霸气。总是在关键时刻清楚东西。滚！疼不疼？你们净问那废话，能不疼吗？咱这这个玩意哎，塞翁失马焉知非福，断臂没那死，听说过没有？激起男人的保护欲，全靠这头断臂。杨过我是知道，逼得他妈跟进进进回。妈，你少说2句吧，够闹心的了。有没有对象？你姥姥都伺候你，你可拉倒吧，你开镜都费劲呢。等你有老婆婆，你更顾不上我。我有对象，我天天回来看你，咋送老婆我咋伺候你。女儿是妈妈的贴心小棉袄。你是貂。草原最美的火红的夏日啊，一梦到天涯，遍地是花香。流浪的人儿啊，妈妈，哎妈，你不是说是貂吗？路上有了他，千里万里雁归回头望。我他妈一把沙刮死你！每晚夜吸吸射射，讓甜夢散射。每晚夜躲於部車，被明月探哥他媽又搁哪儿整的車呀？嗨，这还没点社会上的朋友啊！这个死猪！拿我当老娘们呢？帮我一下子，左六我也是个女人呐。黑街的長河，無路冷冷光。今天高考你知道吗？我今天烧烤我知道，是不是這個光？真他媽香！要我说老弟，你以后你少骂点人，你给祖国的花朵整点正能量导向的东西行不行？我还不文明吗？我他妈研究生。你要我说，你研究研究怎么生。哦，不作聲，絕不可以。每晚夜来吧，兄弟们，都好好考啊！考好了上学，考不好结婚，然後你就找我這樣式兒的，一天天抽煙喝酒，一天他媽揍你8遍，幹了！黑街的長河，無路冷冷光。你们不说他死家了吗？他说那都不算家，还有更家的呢。来，老弟，走曲儿。正月里是铃儿啊，正月初3四儿啊，
社里头放年假，我们两个去闯门儿啊，转回身儿来叫了一声他呀，一过来有点事儿，看看外面有没有风丝儿啊，咱们两个人儿抱着孩子儿去闯门儿，当天去那个当天回儿啊，看一看我爹我妈，你的那个老